告别流水账式 vlog 剪辑，今天学如何利用音乐和音效设计制作高级有质感的旅行 vlog。本期我会从音乐剪辑、音效设计、素材搭配3部分进行讲解，成片展示放在最后，依旧是剪映专业版。第一步，音乐剪辑，拆分旋律，重构视听节奏。导入背景音乐，音乐是这首，分割点分别是10.27秒、18.17秒、32.01秒、47.18秒、1分33秒、1分45.19秒、3分14.28秒。分割好以后，删除第1、3、5、7段，然后批量闭合缝隙，通过淡入淡出对音乐进行拼接。这是我的淡入淡出时长，大家可以截图保存，对着操作。最后新建复合片段，给音乐添加自动采节拍2，音乐部分就完成了。第二步，音效设计，渲染氛围，把控节奏，顺滑转场。时间线到开始位置添加片头底音，并设置淡入 0.1秒，音量调整成-18分贝左右，再添加拉杆声，删除前面没有波形的部分，并将音效拖到开始位置，起始位置向后3帧，添加胶片机对焦快门声。这个音效比较长，只保留前 0.2秒，到这个音效结尾再复制一次，到 1.01秒位置，再添加相机拉杆声，波峰处与此处对齐，并且添加一个比较缓的上升音效做氛围底音。这个音效前面没有波形图的部分都可以用键盘快捷键 Q 向左删除。开始位置对齐第2个胶片机对焦快门声的波峰处，上升音效的波峰处和相机拉杆声对齐。时间线到 2.05 秒处添加 Whoosh 音效，波峰处与此处对齐，再添加细的链条音效。时间线到 4.26 秒处添加相机对焦音效，5秒处添加音效胶片上卷，到胶片上卷声结尾添加金属质感的上升音效，波峰处对齐此处。时间线到 5.29 秒处添加 Whoosh 转场音效，并在此处添加开关声，到开关声结尾向后3帧，复制一次开关声，到其结尾向后3帧，再次复制一次。到 7.15 秒添加一个氛围和上升的组合音效，结尾对齐此处，音量调整至-6.5分贝左右。开场的音效基本上就铺完了，视频正片部分也还会有部分音效，将会穿插在下期视频的素材讲解中。本期视频我们先来看一下完整的成片，注意听开场部分的音乐音效部分。